一点点一滴滴，将心事来到我门呀门无感情歌。我哪会倒伫遮？我伫运动，啊，运动到一半，我腹肚就疼，啊，我就晕倒啊。哦，医生讲哦，你可能是伤过操劳啦，加休息一下就好。哦，是啊，我想我应该嘛无什么代志啦，可能是因为我伫减肥，啊，再去动无食。哎呀，想过家再奋斗。如意，答应我，莫阁减肥啊！只要你身体健康，其他拢不要紧，哦。志强，我刚才是奋斗尔，你哪有这么紧张啦？啊，阁有啦，你为着我的代志哦，你阁甲小小安尼咪？我感觉真正对伊做歹势，你顶下敢回事嘞？我哪有误会伊啦？伊本来就不应该勉强你做运动啊。迄是我甲人拜托，啊，我拜托秀秀讲，看敢会用运动的方式来控制体重。啊，人秀秀嘛是好意啊，伊阁牺牲伊的休困时间来甲我斗三工，结果跌倒去后面，我感觉就对不起伊的。好啦，等一下哦，我会找时间去给伊回信的，好不好？一定要去哦。嗯。如意，我已经足考虑过啊。咱先打电话，予订好的饭店取消行程，等以后有闲哦，再出去耍好无？志强，阿桃因为我昏倒尔，伊就要取消。你安尼敢袂伤小题大做啊？哦，啊，那是安尼啦。其实哦，其实病院还阁真侪代志要处理，我是惊吼，我惊袂回家。那是病院的代志哦，你都唔免烦恼啊。啊，有爸甲纯纯伫咧照顾，一定无问题的。人都是你啦。啊！你平常时哦，就是因为压力伤过大，所以你更加需要去外口行行的，啊，家己心情放下轻松啊。所以这次哦，不管安怎，我拢坚持要去，明夜促销。如意，你想怎袂当体谅我一下？我都真正无想要去旅行，你莫为难我。志强，啊，你若真正无想要去，你就算是为着我，好不好？我从来嘛唔捌甲你要求过啥，即个你就答应我嘛。我就是为着你，才无想要去旅行。你安尼总唔是在为难我吗？为着我，是安怎为着我袂用去旅行？你甲我讲个清楚。如意啊，阿辉你即摆情形哦，就无适合旅行，你就乖乖听我的话嘛，哦。李太太，我想吼，特助是为你设想，才会劝你卖去旅行。伊要做这个决定吼，嘛真为难，你爱加体谅伊啊。做这个决定真为难。啊，是安怎连笑笑嘛安尼讲？啊，本来就是安尼啊，特助吼是顾虑到你。笑笑，连如意都不了解的代志，你是怎想？这是我阿妈某的代志，唔免你解释。你无盈利的，莫来搞我。这是陈太太药啊，是嘞，我先处理无盈。志强，你哪会搁甲去出伫个小小身躯顶啊？啊，你若真正无想要去，刚刚我就要勉强你的。那安尼，你会用老实甲我讲？是安那咱袂用去旅行的理由啊？
如意，你敢知影？纯纯为着替咱带安安，结果去让徐来发讲话，糟蹋到袂听的。我哪会当让这款代志阁发生啊？敢讲咱真正要甲安安当让纯纯替咱带？是啦，我唔知影发生这款代志，拢是我唔对。好啊，总讲一句吼，旅行的代志到这为止，莫阁提起啊。我已经决定取消，等以后有机会再阁讲。又要跟姐姐吃完咯，提来休困一下，哦。我先来去报应啊。的身体状况啊，拄只好加在，特助抢一步讲话，那无可能无小心就讲出来。小小，你是咪看过如意的肩膀不好？拜托你，替我保守这个秘密好不好？今麦如意甲厝的人也阁唔知影，所以我请你先别甲任何人讲。那录音的代志，我必须要先取消。然后想看卖要怎讲，才当予如意接受这个事实，避免一时未堪免这个打击，甲来堕落去。特助，今仔就是嘞，我唔知影陈太太状况。记起去做遐尼侪激烈的运动，害你遮尼担心。你放心，这件代志我会帮你稳完。有啥物会当到啥干所在，请你尽量讲。其实应该回信的人是我。拄只，我为着惊如意知影病情，一时着急，对你讲话口气才会遐尼歹，请你莫跟我计较。你唔通安尼讲啦，若无你骂我，我头路讲唔着话啊。那害得你看陈太太，我良心不安。多谢你的体谅，以后有我看顾袂到的所在，就要麻烦你替我给照顾如意一挂。嗯，好。多谢你。这么幸福一对翁仔某，怎奈发生这种代志？希望好人有好报，也希望有奇迹会当发生在陈太太身上，让陈特助和陈太太这对恩爱翁仔某吼，会当永远做伙。你讲有好消息要甲我讲，到底是什么好消息？刀锋有影真正是亲像你讲的安尼，伊想康想胖，要得到有家好处，所以伊愿意挪用公款提来投资我这边。今麦是一个礼拜。金大风这人，我早就看出出来。较早伫个饭店，伊就有挪用公款的记录嘛。今麦只是愈做愈怪事。一定想袂到讲这个坑是我挖的，就等伊跳入来。那是当初啊，大风伊挪用饭店的公款，结果是予我们赶出饭店。但可以今摆是挪用伊利达的公款，我只要看伊要安怎继续搞着油价。无唔对，今摆油价是唯一的挖口，我一定要替代等伊后路，予伊不左右。我要予伊知影，这就是对不起我的下地。若是予大风替你驾驶啊，我嘛用土一口万亏啊。玉慧，你决定要安怎做，我拢全力配合你。
好，咱即马就来去杨家送金大富一大礼。 你找我，哎，老方，有一件代志哦，希望你斗相共一下。哦，爸，请讲。啊，是安尼啦。就昊天林公司哦，要申请补助啦。啊，我是希望讲你会当替我去甲你妈妈先甲哀煞一下，哦，啊，看伊有要斗相共无？若无要斗相共哦，莫搁再安尼唱后卡，哦。 大概哦，拢全是亲家带啦，无需要做个遐尼歹看啊！爸，昊天伊敢都无唔对，恁两个把所有的过错拢怪去大凤伊妈身上去啊！你安尼做，根本是为难大凤嘛，恁两只偏心嘛！莫甲爸讲话，是非确定哦，你心肝啊真清楚滴，Amy，莫定来甲你妈妈学。 我若讲到大方的代志哦，你就出来为何会倒对？大方，自我话哦，甲你妈妈讲，甲传达一下。啊，假使讲你妈妈有啥物款的意见哦，我随时欢迎你来找我。是。我来开门。 阿妹，你免紧张，等我甲话讲完，才会看白白虎送出去。阿妹，进前金大风伊停许来发，要到昊天打，啊，结果去互发现无办法得到什么好处，所以你这好囝仔即马，就摕伊利贷公款去投资许来发成立另外一间生技公司。 大风，艾米，爸，根本就无这种代志，这拢是你要跟弟欧白讲的。金大风，有还是无，你已经伫咧遮，咱会用问徐来发啊？无需要问啊，你怎样笑会讲话，我无人会相信。你出去啦，杨艾米。 你安尼跟哪会让人感觉讲你是心虚？你若感觉你遐无问题，是安怎唔敢伫咧正内面头前，甲金大风的小草清楚？阿明，你等下，我听柯先生讲要安怎样讲。真歹势，虽然我是被威胁的，不过我想我也是必须要甲实情讲出来。其实这一切，拢是你有会诡计。 有会啊，伊想要含来大风，所以叫我骗大风，请用公款，到时阵伊才跳出来突破，想要逼大风离开恁娘家。许阿爸，你是要讲啥？那是因为我真侪钟头伫咧有会手里，所以我不得已只好配合伊。要毋过，我一甲大风提起即件代志了后，大风伊就随即做法。你有白讲，你明明甲我讲金大风的钱已经汇入来啊！ 我无要签用公司的钱，我也无要跟来发合作。爸，卡准你也唔相信，你应该有一面去查一下，看到底是你有会有白讲，还是我讲白猜。爸，大风要动用任何公款，一定要经过你的审核，所以我相信，伊绝对无机会做出这款代志。我相信大风，这一切都是你有会诡计。 是去予恁两个人设计的，恁哪会来害金大风来戏弄我？许来芳，你真正是少年。别，好了，这件代志交我无关的，你莫搁牵到伫我家来。金大风，你敢许来芳，我靠，好我跳，我绝对袂放你出来，我一定要报复你，你听话啊！你小妹搁赢起来是毋？我跟你讲啊，你两个唔知，我随便平啊。好啊，阿明，唔免安尼做。
我甲你小姐讲无。阿伯，金大伯伊毋是好人，伊对你有傲气，都有野心。李小姐，这是阮家的家务事，啊，你起码吼，也是阮杨家的人啊。我希望讲你后摆吼，莫阁跟阮杨家有任何的牵连甲交集。这是最后一遍，我最后一遍给你一个机会，哦，后摆吼，莫阁来这个所在乱啊，啊那无我对你无客气，啊。阿伯，好啊，阿妹啊，送你出去。阮爸讲话你是无听，出去啊！我唔甘愿，我还出去。李有慧，今仔你甲潘可欣来遮，潘可欣欠大鹏两个嘴皮，这就是我带去大鹏行李。出去！杨爱梅，你敢怕我？我今仔就该输赢。李有慧，你做啥？李有慧，李有慧，你太冷静了啦！你敢怕我？李有慧，你卖没好过啦！你那是在创啥？你气笑是？就是我气笑，不是你骗我的。李有慧，是你可以在我家自取其辱的。你两个唔知我今天来报警啊！凭你假人派人这的代志，我就愿跟你告假，让你离开精神病院。今天你去用关起来，难道我来拍一个较有的？李有慧，你卖后边啦！李有慧，卖后边！你今摆是伫创啥？那不是待会跟我讲吼，我阁唔知道你走来杨家。你讲，你即马是拍算要安怎？你这个宝贝查某囝，想要联系许来发来陷害大宝贝离开杨家？你哪会安尼做啦？妈，是许来发这个少年，表面上答应我，阁要跟我斗三工，阁阁反头去联系金大宝，这个来害我。来发啦！你着明知阮有慧啊，即阵仔精神吼较无稳定，你来乌一个坎互跳咧哈，你是足可恶的呢。我是咧外可恶啦，是有慧一直咧缠我呢。搁再讲，李有志伊嘛一直咧打我，甚至连你嘛不时几工想要架死我，我安尼做，只不过是一步行一步尔。来发啦！我甲你妈妈是同辈呢。你细汉我嘛看你大汉，我讲你嘛是为你好，你即摆有这款态度来对待我，你想哪？做人基本的伦理道理你都唔知影？你教好你家己的查囝就好，爱教公仔。杨董事长，真歹势，我的查囝不应该搁走来遮乱，我即摆就该带走。哎，蔡律师啊，我是希望讲话你讲话哦，讲会到做会到，哦。莫安尼讲，啊！你拢无咧做，这根本就敢若空嘴薄舌同款嘛，啊！是嘞，来啦，妈，等来去啦，等来啦。高顺，啊，有投诉电，你知我什么代志？我希望你马上离开这，以后甲大雄莫来哦。有当处着，我并没对恁有搞不利啊。搁再讲，我甚至搁帮恁组织旅游会，因无干毋是。本来你会当去组织这个纠纷，但是你无做，颠倒哦，造成因两个人的冲突，让因安尼冤家变死对头。下摆哦，你唔知要甲武家凡哦，有甚么款的悲剧出来，我唔知咧。亲像你这款的哦。连讲比旅游会还搁较扣格，还搁较狂妄。拄我蔡律师讲了无唔对，你连呢做人的基本伦理道德，你都拢唔办，拢无做到。阿龙，爸，拄我讲遐话，你听好清楚吼，以后不准搁再来哦。我在。许阿芳，请。拄好记得你妈讲遐话，爱会记啊。我知。
你是徐爱发那两双耳朵鬼，你的心内该有够惨啊！我知。 奇怪，那都无人伫咧。爷啦，是游会哦，我去游港吼，去点麻烦嘛。妈，我找徐来发来，甲是金大风，我的目的嘛是希望讲，莫让伊伫咧游港佫住落去，替你甲顾出一口气。 想知影徐来发迄个小林，反头过来串通金大风来陷害我，我甲伊讲几落遍啦，啊，伊若拢讲袂听哈，一定来报复报复，代志还不我袂收煞，你才欢喜才甘愿。妈，你安尼是叫我什么拢莫做哦？看着我家己的亲人，虽然随好金大风安尼欺负安尼糟蹋，我真正无法度忍受，无法度忍受安尼乌空红条脸，安尼你比台湾好较对啦。 恁若真正为了我甲恁哥哥好，恁毋是即款做法，我甲恁哥哥拢希望你振作起来，即点恁也想袂清楚哈。是啦，有慧，阿姆讲若无毋对，你以后就莫遮尔冲动啊。毋管恁安怎讲，我就是无法度放金大风煞，所以恁莫阁插我，莫阁逼我，应该无？你即摆即款型，你是叫我安怎莫插你哈？ 有慧，恁若继续安尼做，你毋是毋放金大风煞，你是毋放阿母煞？阿母着你的代志，伊伫咧伤心艰苦，你敢免看得即点，停止你幼稚的行为？你敢知影，你继续安尼做落去，到最后倒落去的人毋是别人，是阿母。可是，阿母，总是爱有人出面，甲有慧讲互清楚，规工伫咧烦恼，伊受着刺激。 啊，不过安尼做，干来害伊的病情搁较严重，未改变任何代志。我嘛无想要安尼啊，啊，不过我着真正放袂落嘛。我只是无甲恁讲，但我一个人都伫面床顶，金大风伊是安怎伤害我，伊安怎反袂我的代志，都会一步一步出现伫我目睭前。 所以我若是无一直照顾，我一定要报复，我可能早就把我家己这活死啊！因为妈知你真痛苦，不过你安尼做是唔对的，我无希望你一步错，步步错落去。 我知你拢是为着我好，我真正知影。妈是的，我听妈，我想要入去休困啊。 妈，你莫烦恼啊，毕竟有会甲金大风这么多年的感情，一时半刻放弃。 是无可能啊！而且有慧，即马乖乖伫食药啊，接受治疗，我相信唔免偌久，一定真紧就当恢复起来。我拢了解啦，啊，不过我感觉想无，足感慨。因这三个最近来时阵吼，是感情足好的好朋友，那大汉了吼，敢变成冤仇人咧？难免即个要设计一个。 啊，难免即个要害即个，啊，人大汉啊，总是受到环境影响，改变啊。可是，你答应我，唔爱去找来发来理论。我希望讲将所有温暖哦，各家都好啊啦。我知影。
怎感觉安那？干嘛一坐落来？当然无爽快吼，都爱加休困呢。你免遮尔紧张啦，我无代志。真的吗？你若倒位无爽快吼，你真正爱讲，这是病院，足侪人当甲你斗相共的。听你安尼讲，袂爽，我敢若得着什么大病共款。无啦，因为吼特助足关心你，阿妈特别交代，所以我真注意啊。你免管伊啦，这件代志是反应过头啦。我好无代志啊，不过我休困一下，即个面足健康诶。是啊，是了，小小，啊，即个人这人就是安尼，个性哦是较急，啊，讲话较直，伊毋是超工哦，要骂你诶，你莫放伫心内哦。袂啦，我知影吼，托主足关心你，所以我袂怪伊。而且吼，伊叫你注意你家己的身体，这嘛是无唔对啊。多谢你的提醒。啊，前几工啊，我有去做检查，敢若是我的血啊有较低啦，啊，其他无啥物代志。我想吼，你看特助人拢遐尼好，一定会平安无代志的。啊，等一下。呀，一个送互你。这啥？这吼是一直陪伴我的护身符，陪我度过足侪难关嘞。哇，今晚一定要送给你，希望你平安无代志。啊，听你安尼讲，这护身符对你真重要，你收下啦。袂用的啦，你是好人，这一定要送给你，你来收起来，另外。你伫讲别人是好人，你家己嘛真好啊。这是你的好意，那你我来收起来，多谢你。妈，阿哥，小啊，刘姨，哇，你真好吃，刘姨啊！阿阮小小伫遮有法恁惹什么麻烦无？无，伊表现甲真好，大家拢伫学乐伊，伊免烦恼。多谢，小小，阿你毋是要下班啊？啊，对吼，妈，接你做伙下班，好，安尼我去收物件，好，好，好，你。煞唔知影我拜托恁爸爸要甲阮小小介绍对象啦。啊，恁爸爸讲吼，伊捌拄过小小，啊，毋过毋捌正式见面啦，对伊无了解，啊，毋知影要安怎介绍。我毋则特别安排因哦，做伙食饭。你有闲无？要做伙来去。阿哥，我最想要去的，啊，毋过我等伊出门。啊，安尼就无法度啊吼。阿哥，哥你免烦恼，真济小所在哦，我有看到，小小伊是一个精神良久、爱心的噪音啦。所以哦，我相信伊会拄到一个好对象。那是安尼上好啦。你放心，我特别甲阮爸交代哦，一定爱替伊找一个真适合的对象。哇，拜托，万叔拜托哦。应该。多谢多谢多谢。再见。妈，你是看陈太太咧讲啥，啊，清清楚楚啊？哎，无啦无啦，我是讲要请如意吼有闲就来去咱家坐坐啦。我都是欢迎你哦，陈太太。时间差不多了，好来啊。好啊，我们先来走哈。好，阿哥再见。好，再见再见再见。拜拜。陈太太，你要记我的话，得注意身体哦。好啦，我知。赶紧等起。行行行。阿哥拜拜。好，拜拜拜拜，来。叶汉良先生啦，哎，你好，叶先生你好，无礼貌，是不是叫叶先生？伊是妈的朋友，还叫汉良姐啊？汉良姐你好，哎，是恁妈妈太过客气啊！恁若是要甲凯莉同款，叫我 Peter， 卖用的，我这个人哦，足开化的。啊，歹势啊，我有低血压，我先吃一下药啊。小小啊，你较介意什么款的查甫囡仔哦？讲话听，安尼我才知影要安怎替你找。无啦，坦白讲吼，我即马当关心病院的病人，我无心情想这代志。什么叫你无心情想这個？我替你想。干爹啊，是安尼啦。阮小小的个性吼，伊真开朗，啊，做人真热心。伊拢常常为了要帮助别人吼，啊，总安尼冲动过头去。所以我咧想吼，都要拜托你替伊找一个吼，安尼头脑较巧的吼，
啊，甲阮笑笑，以为调，还佫有法度替分析代志。当然啦，我是咧想讲，绵绵羊绒嘛哦吼，哎，还佫都要有幽默感，还佫风度翩翩。上好吼是亲像干爹你这样的啦。无啦，我无你讲的遐尼好啦，表面的啦。无啦，干爹啊，你莫客气啦，我真不是讲真实的呢，我唔是你甲你学落的啦。 妈，人即马汉良姐应该关心是查某囝，唔是你的查某囝。那恁汉良姐个查某囝吼，嫁翁生囝吼，过了真幸福，唔免你操烦啦。你即马该烦恼的吼是你的终身大事啦。汉良姐，我知影恁查某囝过得足幸福的，但是有时阵吼，你嘛是爱家关心一下，希望你会当关心别项代志。别项，你是讲倒一方面？啊。 已经答应过陈特助，免讲。无啦，我都无想要去相亲吼，所以我转一下话题啦。哎呦，笑笑啊！你安尼是甲恁汉良姐甲吓惊着，你知影无？人安尼好心要甲你介绍对象，啊，你所了讲这个话来，你吓惊啦？啊，安尼啦，引起误会是要安怎？哎，食到遮济岁啊，啥物话应该讲，啥物话不该讲，啊，你还阁唔知影？实在哦。哎呀，不要紧啦。 伊的个性哦，较刁钻，爱讲算笑，我袂藏在心肝内。啊，汉良姐，我老实甲你讲好啊啦，我今仔日伫病院看到恁查某囝身体毋是真正足爽快，我看你也是较紧去看伊。身体无爽快，是发生什么代志？啊，无安尼啦。 我先赶回去看查某囝，啊，连工才讲请你，吼。别客气啦，你先无用吼。奇怪，啊，我今仔日伫病院看到如意的时阵，伊都还阁好好的咧，啊，是倒一方面有问题哈？啊，你身体无爽快啦，其他我嘛唔知咩啦讲。啊，都看倒位啊破病，啊是啥物病，啊那有啥物无好讲的啦？你，唉，你实在是有影，哎。 啊！啊！药啊，未记账呢。啊，妈，这款药啊，准时吃，若无就可能会昏去。你紧打电话给汉娘姐，记得来摕药啊。哦，才拄走尔尔啦，我要提了给伊较紧啦。好，你紧去吼。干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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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喂，干爹哦，哎，我跟你讲，你即马吼虽烦，但我等下咖啡厅啦。你药啊未记你炸啦，嘿，阮查某囝哦，阮叫你倒来较关心恁查某囝，啊，毋过我是感觉吼，你倒来较关心你家己的啦。啊，这药啊，你才重要，啊，你也未记你炸的先有病。我倒咖啡厅等你啦吼，拜拜。哎，碧华，哦，阿哥，哎。 干爹，哎，啊，你哪在遮哈？我咧找你啊，啊，你倒是差不多，我那无看到你啦。啊，无啦，我着车有淡薄问题哈，恁去车卡吼，干呾者。哦，安尼啊，哎，你药啊未记你炸啦？哦哦，你老大咖啡厅嘿。你看哦，有够糊涂啦，连遮也未记，多谢。没啦没啦没啦。来来来来来，哦，外口冷，衫满。哦，免啦。啊，若是感冒，我着歹势啊。多谢。哎。 其实哦，凯莉有甲我讲真侪你的代志呢，啊，伊讲你家己一个单亲爸爸吼，安尼甲查某囝请大汉，啊，佫安尼费遐侪精神甲气力，伫咧关心伊的婚姻甲家庭，干爹啊，你实在物仔真伟大呢。听起来心情哦，
咱拢同款啊。你是讲了无唔对啦，啊，不过你的做法唔对呢。搁较哪讲吼，如意嘛是一个查某囡仔，我是感觉讲吼，你应该都要替如意找一个妈妈，啊，嘛通好替如意安尼看头看尾。其实吼，有正侪代志，做查某囡吼是无方便甲爸爸讲啊。伊安尼讲，分明就是伫个甲我暗示啥，明个，无算会出代志。我知啦，哦。我怕歹势咧，对，我即马只好赶要去找阮查某囝，哦，再见。哎，等等，赶紧，哎，你啥？啊，后过见面再现我啦。无啦，无啦，你卡去啦，你卡袂看到啦，请进，哈。好啦，再见哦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想袂到，伊还关心我。哥，我拢听大嫂讲啊，讲你无想要去旅行，是我的关系哦。哦，你真正想伤济啊呢！我早就甲你讲过啊，我娶安安啊，娶甲足欢喜的。我若是徐来发，你根本唔要管他伊讲啥，伊讲的话我袂肯定心肝内，因为伊早就无法度伤害我。所以哦，你就好有心做你去佚佗，唔要烦恼我，好不？伊都坚持歪去，我嘛无法度。哥。要去哦，可能我找时间就好啊。阿奎，你即马就是不适当嘛。我真正想无呢，到底是倒位咧不适当啊？啊，所有代志拢已经安排好势啊，啊，病的代志嘛已经找着人来代理啊，敢毋是？就几工的时间，到底是丢啥啦？哥，你老实讲哦。你是不是有甚物代志？我问阮大家啊。无啦，你是咧乱讲啥？我哪有乌骂啥？我是袂放心，甲安放伫厝啦。志强，啊，你若是烦恼安安，会造成厝内底人的困扰，那安尼伊会做伙去啊？如意啊，安尼哪会用啊？安安阁细汉，而且伊有换过肝，我是惊伊身体袂堪一下。而且你卖足忝的啊！唔免烦恼，安安再做个检查，然后一切拢无问题，你袂惊。我知影你是为阮好，不过我真正希望你会用个出去行行的，因为最近哦，你可能是压力伤过大，啊，你的情绪一定唔是真稳定，所以安安你唔免烦啦。啊，伊平常时拢是我伫咧带，没有问题啦，你免考虑遮济哈。不是我考虑伤多，是你把问题想到伤简单啊！慧珍哦，咱即马就是无适合出门啦。如贤的计划，我坚持一定要取消。志强啊，哎、欸，当初要去嘛是你家己愿意的哦。就算即马反悔啊，也毋是甚物了不起的代志，敢有需要对如意这么歹？爸，我甲志强刚才是在讨论尔，伊无甲我歹啦。嗯。是啊，亲家，啊，阮哥的个性就跟阮爸相共啊，较严肃啦，伊毋是对大嫂歹啊。好啊好啊，恁两个哦，免阁替伊讲好话啊，我毋是痴迷草的人啊。无使我前一阵啊，才伫遐学到吼，伊是一个偌难得的好囝婿的，才无偌久的时间，马上就变一个款啊。嗯，哎、欸，如意啊，连你今仔日身体无爽快，就无甲你体谅，阁替你出气。真正是袂堪要去的啊！女儿，你即马哦，叫阿兄去看看咧，安安抱的，爸爸带恁去旅行。啊，我即马马上转去请我的行李，也咪怪接你。哼。爸。哥，你看啦，亲家真正生气啊啦，这嘛无怪，我代志根本就无啥，是安怎变到遐只阴阳怪气啊？哎，我来找爸讲两句话。这个，啊，明明是一段互人足期待的旅行，哪会变安尼？大嫂，我想过最近哦，应该真正压力伤过大啊，还有个烦恼安安无人照顾的代志啊。嗯，无我看，再偷偷靠劝伊，好好甲伊讲。
回到安心跟安好跟我娶啦，你莫去烦恼啊，嗯？啥？爸，啊，无什么好讲的啦。爸，你听我讲啦。你讲是要讲啥？我问你，一个做人事的人，带家己的母仔出去行行，敢这么困难？敢需要安尼反起反倒，对母这么歹？不乖啦，无怪小小叫我加关心如意一下。我到今嘛才知影，原来啊，伊是甲我暗示啥？哼，爸，你听我讲，你较认真个啦！我无需要听啦，我即摆就带我囝去旅行，莫甲我动闪，搞闪！爸，闪！爸，如意真正袂当去旅行啦，伊身体袂康健啦，因为如意，伊安怎啦？伊一点点一滴滴，将心事来发。